朱女士介绍，杭州萧山锦浦江岸公寓这套房子是2019年精装修交付的，第二年开始对外出租。8月15号中午，小区物业联系了她，拍了照片发给我，说我家因为这个厕所反水被泡了，水是从客卫的马桶出来的。房子在9楼，后来朱女士了解到，一开始是楼下的邻居发现厨房顶上漏水，最终物业确认是他家出现反水导致的。那几天租客不在，等于说这3天都没在，所以说这个问题其实是因为楼下发现了有渗水的问题，告诉物业，物业发现的，然后叫他回来看。出现这个情况来，不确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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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昨天还是前天。朱女士告诉记者，后来物业对反水的情况进行了排查，发现有异物堵在了9楼和8楼的立管中间。马桶溢出来的时候就有很多纸巾啊什么的，然后物业的意思就是说，因为是楼上丢了很多餐巾纸和疑似厨余垃圾的东西造成的堵塞。朱女士对反水原因另有怀疑，她希望物业能进一步排查确认。我们家这个厕所马桶的这个支管是因为设计没有角度，所以说导致了这个反水。第一个肯定是要先排查出什么原因导致的我这个反水，第二个就是我这个东西的损失，包括住客的损失，包括我房子的损失，是怎么一个维修还是赔偿。找到小区物业服务中心，负责人不在，记者通过电话联系了对方。我们是有公司的一个专门的一个新闻发言人的，那我这边会联系我们公司的一个新闻发言人的。后来物业公司方面回复，根据现场查看情况，马桶支管倾斜角度正常，符合设计规范，从排水管道发现的蘑菇、纸巾等大量垃圾残留物来看，不排除楼上业主不当使用因素造成的堵塞。针对目前受损业主家的善后维护工作，物业会积极推进，联系第三方施工单位复检查验，根据实际情况确定维修和赔付方案，对楼下受影响的业主将配合打扫清理现场。1818黄金燕记者报道。